们现场还有一位标志的美女，李延景小姐。这集你来上是干嘛呢？你也要减肥吗？我这瘦了，因为我之前胖过啊，我就是之前为爱幸福肥肥到62公斤。你那么高，62有？可是我一般都是在52。哦，活活胖10公斤啊！对，因为就是整个为爱幸福肥，然后上节目被大家亏，然后就整个信心受创之后，一个月瘦10公斤。一个月10公斤，我也要学怎么瘦。其实我用过很多方法，都是短期间有瘦下来。像其中一个就是喝排毒汁，那排毒汁呢非常简单，就是你要找芹菜、红萝卜跟小黄瓜，把它打一打之后喝，每天喝大概500cc，每天喝，你喝完啊。超会放屁的，而且你排泄对，而且你排泄会排得非常的好，因为它是很有排毒的效果。请问一下，放的是那种很干脆的、干爽的干屁，还是湿湿的、很臭的那种湿屁？你会一直不停的放，就不停的放。你周围的人有发现，只要你在附近，就会一直闻到臭味吗？就是如果没有人发现的话，我是不会承认。那如果有声音又很大声又很臭的话，我就会说是我。然后还有就是选择那个血型，因为我认识一个营养师，他是说，其实我们的基因啊，就是血型是就是一个基因。那像 A 型的人啊，就不适合吃肉，你只能吃鱼肉，然后白肉的海鲜。像鸡肉啊、牛肉、羊肉这些我都不适合吃，所以你是 A 型，我只适合吃鱼肉。所以那时候我就是每天就是早上就是先会喝豆，也是会喝豆浆，然后就是还吃蛋，然后晚上的话就是青菜跟鱼肉，对。所以这样子就可以，你都没有运动或者什么的，就这样子就瘦了10公斤，这个就很快。那这个容不容易复胖？复胖的话是看个人本身，因为我自己就是一个气球体质的人，就胖胖瘦瘦很快，就是过了25岁之后。我不知道他这样子一个月10公斤算不算恶性减肥，但是有的人一下突然瘦下来，你知道我们以前也听过什么在摄影棚工作突然昏倒啦，或者那样子的事情，你会吗？我有，因为有一次减肥是就是前面都是以节食的方式，就是不吃饭，然后突然有一天就是我早上上厕所，我坐在马桶上，我起来的时候眼前一片黑，然后身上狂飙冷汗，就叠在浴室。这样，然后大概就5分钟才爬起来。那时候你已经瘦了10公斤了吗？那时候还没。然后那时候因为我就是努力的让自己不要吃，甚至会到便利商店啊，就是便利商店很香，就是那种茶叶蛋啊，然后关东煮啊，还有那个热狗，味道很香，有没有？我就会在那边闻，假装自己吃到它这样子。哎呦，这样好苦哦！我闻到香的东西，我一定要马上拿起来吃啊！真的，好可怜那个心态，我都觉得很受罪耶。那你现在回想你之前胖的那个时候，你会觉得不堪回首吗？会不堪回首啊，因为你的衣服、裤子全部都穿不下，全部都要重买。像你看瘦子，他穿那个小碎花洋装，有没有？看起来好有气质，好有空灵，对不对？对，看起来就是奶妈。真的。然后冬天不是有一些名牌的毛衣，它会有那个螺旋纹吗？哎，对对对，我们穿起来的话，在胸部的螺旋纹就会开。然后我曾经穿过一个 Hello Kitty 的脸是变形的，你懂吗？然后胖的人，而且我们胖的人如果穿地摊货或廉价品啊，是不行，你一定要买比较高档，因为现在的廉价品都出到，但是瘦的人300，我就跟你讲，这件衣服啊，我买了大概2年吧，我今天才敢穿出来。这是什么 size？ 终于瘦下来，因为瘦才能穿，因为它很紧啊。哎呦，你看那个身材，好贴哦！我本来想过去靠它近一点，后来我想想还是算了。严谨以前出道的时候真的非常非常瘦，而且你没有橘皮，现在还真是胖。你曾经撑那么肥，然后现在还没有橘皮，好。因为瘦下来的话，一定要去靠一些机器再去推，把它推顺。好，其实这个胖瘦的问题也不是只有女艺人，还有一位男艺人呢，没有人不知道，他也跟钟楚红跟张曼玉拍过很多的戏，就是我们的发哥。我还记得各位以前前几年的时候有那个《神鬼奇航》，有没有？发哥不是有演吗？对。他那时候在伦敦做那个记者会的时候，我有去采访他。我们小时候看他那么帅的发哥，对不对？我那天去的时候，他完全是一个发爷。然后他坐在那边让我采访，然后我们两个就面对面这样坐着，他就翘个二郎腿，对不对？结果后来比如说你是我，然后你拍完了戏，拍采访完了，然后你就讲说发哥，我可不可以跟你一起合照，对不对？合照一下。你知道发哥坐在那边翘个二郎腿，就讲说，哎，你过来，哥累。哥老了，坐大腿吗？对，他就叫我坐在他的大腿上。大腿不是重点了，重点是他说哥累了，哥老了，对，胖了。就最近看到他瘦了2圈呢。现在看这个照片哈，要看，这是最新的发哥，这张是最新的。最新，你看瘦成这样子，这样也太过头了。香港人已经用骨瘦嶙峋来形容他了。你看这边都没有肉，但是他自己说
说是玉树临风，可是真的，因为有人真的觉得这样太瘦了。为什么？他的太太发嫂陈慧莲说，不行，我老公已经出现了减肥上瘾症，而且他用的是什么？是不是魔鬼减肥法？是叫做地狱减肥法，吓死人。那怎样的地狱法？我刚刚有一张照片啊，他为什么要减肥？是因为他最近拍了一个新戏啊，哈，跟谢霆锋他们。啊，对对对，他说他看到谢霆锋好瘦啊，而且谢霆锋每天吃好少哦，所以他也要减。嗯，因为就你刚刚讲的嘛，他曾经最胖胖到这样子。对对对。83公斤，我看他的时候，刚刚一口气，现在已经减到多少？减到65公斤了。哇，很减到很瘦很瘦。他用什么方法？他有走路、爬山、游泳，还有踩背，还有按摩，还有气功，各种方法都有，连踩背都来了。踩背都可以，对，什么方法都用尽了。还有。他的食谱，你来看哈。最近其实呢，大家发现舒淇的脸书，他的这个社团网站有一点不一样了。然后这次露馅是什么？这只猫。2012年的7、8月的时候，大家就有捕捉到，就是说不对，两个人好像疑似要死，要旧情复燃，大家都感觉好像有谱了。冯德伦那时候跟莫文蔚是论及婚嫁，哎，可是大家知道吗？莫文蔚跟舒淇他们其实也是。